华尔街日报在7月4号美国独立日的时候发了一个重磅文章，习近平可能陷入了一个政治漩涡，他自己可能也无法自拔了。因为所有的独裁者他会陷入一个宿命，那就是政息人亡。你只要死掉以后，你所有的政策都会被继任者打翻在地，所有的责任都推过来了。然后呢，你的亲信会面临清洗。这篇文章比较长，我把这个重点给大家说一下。这篇文章认为，当年的斯大林和毛泽东都没有走出这个政治宿命。我们来看看这斯大林吧。在共产主义世界斯大林被称为这个父亲、慈父。中国人死的时候还有人说他喊他爷爷呢。就这位人物他特别习惯于清洗，这清洗一轮是又一轮，无论是政治局委员还是元帅，挨个清洗。最可笑的是他死的时候没有人敢救他，因为按照官方的资料，当年他这个心脏病突发的时候，如果有人救他，实际上他是能够救活的。但问题是在几个小时的宝贵时间里，没有人敢进这个门。警卫听到里边声音不对，但是警卫也不敢进去。为啥？这就跟曹操似的。曹操有一天睡觉的时候，发现突然有个警卫来找他，给他盖个被子，他拿宝剑就把这警卫捅死了。他认为说你是要来请刺我嘛。所以说警卫和这个领导人之间信任归信任，他当然也清楚斯大林，你即使摔倒了，那是你的事儿，那不是我的责任。但是我没经过你允许，我进去了，出了问题那我可以掉脑袋。因为事实上，斯大林的医生他都已经被清洗了，而且还说莫斯科有一个暗杀斯大林的医生集团，有几十个医生都受牵连倒霉了。所以斯大林死的那天，第二天才有他的那个保姆一位老太太发现了这个事儿。所以说真正他继任的领导人根本没有立住，反而是他不看好的赫鲁晓夫掌握了权力。赫鲁晓夫后来做了一个秘密报告，就隶属了斯大林如何清洗了自己人，他干的那些坏事跟我没关系，全是斯大林的错。这个叫什么呀？完全的责任推给斯大林。第二呢，他把斯大林的党羽进行了集中的清洗，其中最著名的就是贝利亚，就是那个克格勃的首领。既然说你手里掌握了这种强力机关，你忠于斯大林，那斯大林死了，总要有人为他陪葬，要不然你怎么能收拾斯大林的那些党羽呢？那我们再来看看中国的老毛，这个戏码呢，你可以把它理解为斯大林在中国的翻版一样的。老毛在文革期间清洗的人，基本上都是他提拔的人，无论是那些老帅政界的总理、副总理，邓小平什么各地的省委书记一轮一轮的清洗。而且老毛特别深谙一个道呢，就是我用你的时候让拉一派，然后呢去打一派，然后呢他捧上来的人又被另一帮人打倒，循环这么来。所以说真正他身边的人已经清洗了几轮了，最后只能是他老婆和那些少壮派成为了掌权派。那第二个问题呢，就是老毛一死，掌握权力的华国锋还有汪东兴直接把江青抓了，四方给抓了，而且呢把以前所有的问题，后来79年老邓都已经搞给这个老毛了。所谓的3七开，实际上那是客气的说法，老百姓都清楚，你终究有30%是否定了。所以文革就是什么领导人错误发动，这个错误本身你就从神坛上把老毛给拉下来了。那我们来看看2026年了，老辛掌权10几年，他现在的戏码呢是非常像斯大林和老毛的。一开始清洗的是谁呢？是江的人是这个曾庆红的人后来又是团派又是他自己提拔的，最后连自己的发小军委副主席
帮他看着这个军队的张友侠也给清洗了，连上过战场的总参谋长刘振立也给清洗了。至于说其他的地方官员换的就跟着走马灯似的，无论是原来的什么政法系、什么军工系、什么福建的，你多多少少基本上都是他提拔的人被清洗了。那现在有没有接班人吗？目前看没有，因为对于这个想活到150岁的人来讲，现在不可能推出接班人，因为你只要推出接班人，他就会形成一个第二权力中心，或者叫做权力副中心。以前的皇帝为啥他不立太子呢？就是你只要立了这太子，这个太子可能会成为其他人攻击的目标，把你的接班人给你弄下去，这是一个担忧。第二个问题是，他自己就会成为一个权力中心，因为你皇上为啥要立太子？因为你年纪大了，7老8十了，没话走不了路了，那你那些底下人做官的，所以这些人就开始押宝。有些话如果你和太子说法不一样的时候，也许人家就会给你磨洋工了阳奉阴违了。所以权力欲特别强的人都不愿意立接班人，就怕出现这种第二权力中心。你看自己亲儿子都防着呢，你何况老习现在只有一个女儿呢？所以说他不立这个接班人是非常正常的。但问题就跟老毛不一样吗？我说的是万一哪天中风了，或者各种问题，也可能是个意外，那没有人事实上的二把手这说老蔡什么的，这个李强事实上你老习在的时候你是二把手，如果老习没了，你啥也不是，剩下的人说被弄下去就给弄下去，就相当于贝利亚那个结局嘛。有斯大林的时候你是贝利亚，你是克格勃头子，斯大林没了，你就会成为别人要清洗要干掉的障碍了。所以说现在老习陷入这个循环，他自己也知道，但是没有办法。这个在学术上叫做独裁者困境，最终的结果仍然是孤家寡人。结果那就是人一走，你所有的政策都被接任者全部否定打翻。至于说3七开我估计那是老毛威望在那儿的，那老习能不能落个3七开很难说，也可能像斯大林那样落的一个什么呢？全部否定，然后所有的错误都给老习了。至于说中国民众在这样的格局中有什么作用呢？目前看是非常难的。以前咱们节目都讲过了，你无论任何的国家，尤其是说独裁专制体系比较严密、时间比较长的国家呢，老百姓的力量很小，也就是说80%的人是庸众，没有自己的主张，也没有胆量，也没有资源，一盘散沙。有15%的人呢敢说话，但是呢没有行动力。只有5%的人是什么既敢干，他也敢做，也许他手里有资源，无论是军队什么行政权力这些诸侯才能推动中国的变革。但目前看是比较难的当然也看看美国的环境了。如果美国继续28年这个民主党执政的话，如果继续走这个全球主义对抗共产主义，也许还有一定的机会。所以作为普通民众咱就拭目以待吧。好，过一会儿咱聊聊美国的事吧。刚才《华尔街日报》的这个文章就是政治宿命，大家如果有什么观点，可以在留言区留言。